大家好，嘟嘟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彼得舅舅，欢迎大家回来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蒸西米红糖木薯糕，它口感软韧 Q 弹，尤其木薯加了红糖，健康美味，还特别香，真的很好吃。这个大家一定要试试，错过了也太可惜了。是的，大家一起来吧。是的，小西米200克，清水浸泡10分钟。木薯去皮后，净重600克，切成小块状，方便搅拌器搅拌。木薯中心有只硬梗，记得要去掉。好了，将切细后木薯块分次倒入搅拌器，加点水比较好搅拌。准备个细孔的筛子，再将搅成泥状的木薯泥倒入，搁置一会，让它排出多余水分。浸泡了10分钟后的西米，一样沥干水分备用。这是沥干后的木薯泥，碗底下排出的这些水带点苦涩，就不要了。木薯泥倒入个较大料理盆，加入盐半小匙，红糖200克，用红糖比较香，也比较不甜。200毫升椰奶1包，全部倒入，然后再加入70克木薯淀粉，拌匀。拌匀后的木薯泥是这状态，最后再将沥干后的小西米全部倒入，做最后一次拌匀，这木薯泥就完成了。备好8寸方模一个，垫上烘焙纸，再将木薯泥全部倒入。如果家里没这烘焙纸的朋友，可以将木薯直接倒入模具内。只是模具内记得涂上一层薄油。蒸锅里倒入清水，加几片斑斓叶添香，放上蒸格，再将生坯放入，盖好，中高火蒸45分钟。时间到，拿掉盖子，不熄火，继续多蒸个5分钟，这样糕面上的水分可以排得更快更干，成品也会比较 Q 弹。完成后的成品稍微降温即可脱模，成品必须完全冷却才可切件。这是室温下过了1个晚上的成品，还是很软的。先将糕边的烘焙纸扯开，这烘焙纸是可以重复使用的。然后塑料刀涂点薄油，就很好切片了。好了，美味可口的西米红糖木薯糕，当成早餐或下午餐点最美味了。是的，香香甜甜最好吃了，嘟嘟最喜欢了。木薯配搭上红糖，除了红糖的特殊香气，再加上木薯香，好吃，加上西米 QQ 的口感，也算是锦上添花了。对呀，真的很喜欢。喜欢就多吃点吧。你看糕里头的西米保持清晰可见。很好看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快做点与家人朋友分享，再不然就将这视频分享给出去，我们大家都会很开心的呀。谢谢大家厚爱与支持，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。大家再见。大家好，嘟嘟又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彼得舅舅，欢迎大家回来我们的频道。今天舅舅来做个简易版的萝卜糕，这也是朋友点餐，希望舅舅这食谱与做法可以令大家满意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来，快吃。
吃哦。首先备好一个新鲜萝卜，先去皮，再清洗干净，这个头留着，方便手抓。取出这爆丝器，用比较粗的嘴将萝卜爆成粗丝。好了，因为萝卜保留抓手，所以可以刨净。爆好后的萝卜丝是这样粗粗的。料理盆内倒入400克粘米粉，40克成面粉，这属一种小麦淀粉，40克木薯粉，台湾的朋友称之树薯粉，稍微拌一拌，加入2大匙砂糖，就这里用的是蔗糖，1小匙胡椒粉，1小匙五香粉，喜欢五香粉味重一点的朋友可以多加一些。接着倒入700毫升清水拌匀，都是淀粉类，很容易就拌匀，完全不会有结干粉粒的问题。拌匀后的粉浆是这状态，搁置一旁备用。干货内倒入20克食用油，50克小红葱，切片后加入，中火爆香。一直油爆至葱片转金黄色，像视频中这状态。这时再加入30克浸泡软后的虾米，腊肠2条，切成小颗粒后一起加入，中低火将食材炒香，一直炒至腊肠油纷分解，溢出油香味为止。这时候再将白萝卜丝倒入，一起拌炒。此时如可调至中高火，将食材一起拌炒匀。接着开始调味，1小匙半盐，2大匙生抽。口味比较重的朋友，这时候还可以加入一点鸡精粉、蚝油之类的调味料，纯属个人喜欢。舅今天这食谱是偏向清香清淡口味，所以调味料不多，250毫升清水分2次加入，拌一拌匀。盖好锅盖，大火煮开后转低火慢焖，这过程约15至20分钟。间中开盖拌一拌，避免焦底。再将剩余的水完全加入。盖上锅盖，继续再将萝卜丝焖软。萝卜丝必须经过这焖煮环节，才会释放甜度，成品才会清甜。约这个状态就行了。这已经焖了快20分钟了。加入1大匙麻油，这也有人称香油。这是预先备好的米浆，再拌一拌，避免沉淀。记得先将炉调至最低火，再将米浆全部倒入。炉依旧保持低火，轻轻翻拌，每一下都尽量从底部翻拌起，这样才能避免底部烧焦。萝卜糕做得好不好，这环节是关键，记得这时候火要调低，而且必须不停翻拌。总言之，这阶段拌得越干，成品就比较硬。相反的，如果拌得不够干，成品就会糊糊绵绵的，根本没法入口。这就是为什么相同的食谱，有些做得很棒，有些人却不成功。问题大都在这环节上。至于成品怎样的软硬度才会让人满意，那真的就要靠一点个人经验，多做几次，吸取经验了。拌至这个程度就可以了，铲起来能挂勺，基本上就没什么问题了。这面糊共拌了8分钟，方模内垫上一张烘焙纸，蒸熟后比较好脱模。如果没有这烘焙纸也没关系，在模具内涂上一层薄油就可以了。这是9寸方模，7至10寸方模都可以，差别只成品高低不同而已。锅内预先热水，水量要够。就这里共倒入了2公升。接着将萝卜糕生坯整平，
塑料板比较不粘，比较容易将糕面整至平滑。入锅前用力震几下，将糕震实。水开，放上蒸格，再将糕坯放入，中火蒸1小时，这时长最保险，不会有蒸不熟的问题。时间到熄火，直接开盖。若担心蒸不熟，就用支长竹签测试，竹签拉起，不沾面糊即是熟成。搁置待降温，待成品稍微降温后，在表面抹上一层薄油，这样成品就不易被风干，表面会保持光滑油亮，隔夜也不会变得又干又硬。大家晚安，明天见。这是隔了1夜的萝卜糕，表面依旧光滑。将烘焙纸摊开，再倒扣在砧板上，烘焙纸轻易就能撕去，刀子抹点油比较好切件。这萝卜糕可以再次蒸热，在上面撒一些葱花或油葱酥，特别美味。如果您有这塑料板更好，不需抹油，直接就能将糕切成小件，不粘不连，而且软硬适中，很好切。如果一次享用不完，可以像视频中一样收纳冷冻，件中隔一张烘焙纸，解冻时比较方便。不粘锅内倒入适量的油，再将萝卜糕放入，中火煎香。喜欢油煎的朋友，糕体要切厚一些，这样只需要一点油，就能将每一面煎香，而且还不会油腻腻。像视频中一样做法，将每面都煎一煎，这样煎出来的萝卜糕表面微微焦，趁热享用，特别好吃，很香。是的。希望大家会喜欢这萝卜糕做法，您只要跟着舅舅视频，一定可以做好。至于味道方面，大家可以随着个人口味自行调整，直到满意为止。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。大家再见。